我是乐博，在107年11月10号，新转站12点54分，合拍摄是由高铁20里。靠南港的台湾高 T700型 TR13加 TR14， 台湾高铁列车准备驶离，台湾高铁左营站。不是这个，这里是这台，这边是 TR32加 TR31。0132次，开往南港。现在驶离的是0132次，开往南港的 TR32加 TR31 T700型12辆一组，台湾高铁列车驶离新转站。我再讲一次，那个0132次，开往南港的 T700型 TR32加 TR31 12辆一组，台湾高铁列车驶离新转站。不，左营站。然后现在要进站的是3017吧，我不知道。来站开往屏东的区间快车，1600型区间快车，1600型16558无介化2019台湾动力在屏东彩绘优化改造，加上12577无介化8辆2组区间快车。不知道这是什么 A4 奖。3018次。我刚驶进新左营站的是3018次经由屏东县开往屏东的1600型15558无介化2019台湾动力在屏东彩绘优化改造，加上12577无介化8辆2组区间快车，在新左营站停靠。我看它是3018，好像，因为车是我不确定。我看一下。不是3017次的区间快车谢光汉，原谅包办。